Hello， 又见面了，这次是南京的 vlog， 已经隔了两期没有拍了，因为小编也是想不出该拍什么。这次来南京呢，不管有什么事，就是还是要给大家拍一下这个 vlog 的。刚洗完澡，然后过一会儿就该装法去现场了。对，天气太干了，然后比较上火，所以买了一个柚子。外面这是一个很高的大楼，天空比较近，所以比较曝光在外面。没关系，然后大家也注意不要上火了，在这么干的天气记住多喝水，然后涂唇膏。那么就聊到这里，晚上接着聊。好，现在妆发完了，头发上安了几个小铁链，然后一个防弹衣，一会儿就去现场上台了，一会儿见吧，拜拜。